书他调查六年，今年八月才出版，为什么？因为很重要的，其实整本书他写过，里面一个最确凿的证据就是对于柯文哲访谈的这句话。所以呢，这个书的作者也很清楚，柯医师刚好要出来选台北市市长，所以是这个是对他们书的内容一个很好的宣传机会，然后我必须这样讲。那当然，我们科办哈已经正式的发了律师函，哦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这个反弹的内容有一些他是直接用第一人称引述柯批讲的话，但是呢，在这两段话中间，柯特曼夹了一段故事，就是我们刚刚讲的什么喝酒啊、讨论买卖器官的。那我们是要求，就是说柯P没有跟他讲过这样的话，柯P也不可能去那边喝酒，也不可能经手买卖器官。所以我们要求说，作者你这一段话哦，你必须要修改掉。还有，其实是我觉得是对，还有重点在于说，柯P没有做过这样的事情，不是有没有喝酒这件事情，而是第一个，你有没有进到那边去谈论关于器官买卖的，或者你有没有带病人患者？这个让我来说明哈。对，其实非常的简单，为什么？大家都知道。柯P是做什么的？他是台大创伤医学部主任，还有外科加护病房主任，所以他接触的都是什么病人？不是创伤的，就可能是昏迷不醒、重病的。这些人会做器官移植吗？当然不可能嘛！会做器官移植的都是，比方说洗肾的病人、慢性肝硬化的，或是说我去找了器官移植的医师，然后在排列名单上等不到的，柯P也不做器官移植，所以基本上柯P不会接触到这一群病人。自然，一个台大的有声望的教授，专门做叶克罗的教授，怎么可能跑到中国去做这种前科的事情？很简单嘛，请雷倩委员把这个事情讲得更清楚。我相信他今天拿得到。不过我再补充一点，雷倩讲的这个美国国会作证已经是2012年的事情，对，是啊，这是一个旧闻。他今天不是，他旧闻在台湾是新闻，在美国是旧闻，在台湾是新闻，再加上今天柯文哲，今天柯文哲是这一次要选举，到了这个时候。我想时间上对台湾的，我对选民来讲，对人民来讲，我觉得新闻就闻不管，我们只要真相。对，我再补充一个事实啦哈，葛特曼访问柯P是2008年的事情，他访问完以后，不知道怎么样，是不是因为他这个访问也不晓得，柯P就被中国大陆禁足了5年都不能去。如果柯P是一个关系这么好，会去做器官移植买卖的，第一个他会接受这个访问吗？第二个他接受访问以后怎么会被禁足呢？这个一想，这个道理就清楚了嘛。从这里我又来怀疑了，这样子他是被禁足，表示他之前去过了嘛？他之前去还有被禁足，他之前去中国就是去教叶克膜，他是为了要拯救更多中国的性命。进不去的话，我们可不可以另外一个合理怀疑？你去做过那一些？葛特曼他讲的那些事情，不是教叶克膜，利用人家相信他的时候再去做这样事情，不是因为在 他去教叶克膜都是在大的学术研讨会，而且他们是整个团队，台大4-5个人去，在北京、在上海，在这个很重要的场合，他赶快把叶克膜推广给中国，让中国那些需要的人民可以用得到。他做了总共去了17次。我想这个话题哦，大家非常非常有关注。来，这样子好不好？我们一个一个听清楚，说明白。我们先让大律师来，您来讲一下您的看法。柯P，如果你常常去大陆，而你去大陆，你说是推广叶克膜，可是事实上，人家葛特曼说出这句话来，他又在国会作证。柯P对这个事情就必须说清楚、讲明白。我们看得出，柯P在很多事情极力在说，可是他在 MG19和这件事情上，他没有正式的面。对，我觉得这两件事他都必须讲清楚，否则我们台北市没有办法选一个会说谎的人。柯P已经在记者会上正式回应了记者的询问，他很肯定的表示绝对没有做这样的事情，也绝对没有去喝酒，绝对没有。大家会有一个疑问，就是这么巨大的指控，这是很大的栽赃。如果没有抓出律师，那为什么还需要3个星期？不能没有快，我们是要求他立即答复。3个星期是他说的，我们当然希望他马上今天就出来讲啊。韩医师，我们希望这影响选群很大，而且这个是对医师一个人格很大的指控。我知道这个事情，其实一开始我说老实话，我也不那么相信柯医师这种人。可是，既然葛特曼在2008年在国会做过证，这个事情我们要重新去检视它，这个非常要紧。那里面有几个后来我们看到很多学者专家也出来讲，因为这中间有斗不拢。那这个柯医师是说他有录音，那可是葛特曼说他没有录音。这一段没有录音。那这个过程当中有
非常大的一个矛盾，那在这里面会形成各说各话。我认为这个会影响选情的是，假如今天连胜文阵营把这个葛特曼请来，他在这里面推销他的书，那做他的行销，那他在这里面说了一套，现在就变成中间选民或大家在看这件事情的时候会有拉扯，因为他形成一种各说各话。我想我们有越来越多的素材可以去把这件事轮廓兜出来。这个我们说有没有录音带另外一回事，但是现在前委员，我们讲雷倩女士，她已经把大家挖出了2012年在众议院的这个 source， 然后刚刚进来又说 no， 2014年在加拿大国会又讲了同样的话，而且更具体的指明了这就不得了的要选台。